处啊，常常会因为太过熟识，很多事情哦，比如说我常常对你做的事情，你就会觉得 come on 理所当然，变成一种习惯。对，那变成很常付出的那个人啊，可能久了他就会有点走心，就包含两人之间吗？对，包含两人世界也是。有啊，两人都是朋友，有些熟的朋友你忘记那个分寸拿捏也是一个问题。对，嗯，两人世界也会，嗯，你是常常会这样交往久了，你甜蜜期有维持多久？我这个人两天过夜就忘了，干嘛这样子？我是说我前夫，今夜不想独眠。没有啦。哎，现在怎么样？把声音调大是什么意思？你今天有没有宅男的？真的假的？我可以啊，私讯把他被塞爆，真的。可以说加他粉丝团私讯他，今夜不想独眠。暗号就是我想要点点点。啊！我们不学好的。没有，我是一个还蛮专一的人。可是你多久？我说这个分寸拿捏，你多久会突然间忘记？约莫来个半年吧。哦，那就是甜蜜期大概维持半年，你就放松了。三个月到半年之间差不多。腻了，有一点腻。可是这个没拿捏好，可能就会分开了。嗯，对，磨合不好，两个人相处不来，那个过渡期没办法调试的话，就分开了。是，这个很重要。对啊，像艾琪姐，像我老公就觉得老婆娶来呢，理所当然呢就是要做菜。哦，对。老外也会这样吗？对呀，啊，因为他们觉得就是，上班一整天很累，然后回家就是要老婆就是满桌菜都已经刚好上菜。我以为外国人很 open 的耶，他们是很 open， 但是也很传统，在就是在家庭上面的观念。嗯，是吗？对呀，啊，但是因为殊不知我就是不喜欢做菜，嗯，我只要去厨房，一脸就看得出来。不是我说。会有人一脸就看得出来，不可能吧？会吗？对吗？对，因为我是那种到厨房里面就会开始焦躁那种。然后就会，我跟你讲，我教你一个方法。我之前有一个男朋友，就是他觉得说，为什么我的女朋友都不帮我带便当什么的，别人的女朋友都会做一些很可爱的饭菜给他，然后我就做，我下一次轰，我把厨房烧掉。他再也不在我旁边。起火一次，对，哎，这样不错。太几盖牛后，太几盖牛后，惊掉。所以我就不喜欢做菜嘛。你是焦虑，是不知道自己该干嘛。我就很紧张，就很像上台，有些人会怯场，嗯，但我们唱歌不会怯场，可是我进厨房，我就是会。因为那是你不熟悉的，那你就把它搭一个台子，感觉走向台步，就是一边讲要开始煮菜，一边煮一边唱歌，感觉煮的。然后麦克风绑那个锅铲。不行啊！所以你知道吗？就有一次，我老公就开始买抱怨啊，他就说，其实你应该常常做菜，因为老婆就是要在家里要绑住老公的心，就是要绑住他的胃。那我就想说，好，那我就自己做。可是我也是做了，他回去他就是天下大乱，那厨房全部就是乱七八糟，真的被炸过一样。他就吓到了，所以这个事情到现在应该还没有解决。没有，这事情其实我们有讨论，我就跟他讲说，其实我不是娶来让你当厨师的，因为我本来就是个歌手嘛，你要我唱歌，我一定可以唱的。你要我唱几首，我都愿意唱给你听。但是几个转音都是精准。对，但是呢，煮菜我真的不行，所以呢，他就后来就比较妥协，因为他回来，如果我煮菜的话，他回来真的他也要帮忙整理那些，他也累，对，后续他也很累。Uber E 了嘛？对，而且他自己其实也会打了嘛，其实他自己也会煮菜，所以他现在自己下班以后，他就会去超市买菜，然后回家自己弄这样子。你就跟他讲说，老外，你吃个沙拉吧你。不行。现在这样子，我要称赞他，我要说哇，你的厨艺真的可以开餐厅，以后都给你煮就好了，以后都给你煮就好了。我觉得，因为外国人好像比较好打发，就吃他们有时候吃三明治都没有没有没有，其实他还蛮会煮，所以嗯，他会煮一些异国料理啊，墨西哥餐啊，哎呦，那很难耶，哇塞，所以我每天就称赞他就好，很享受。对啊，这是可以理解的，就是互相，对，就是要互相配合。你会煮菜吗？我会啊，我会煎牛排 steak， 哦，对，牛排和蛋是我最拿手。我觉得，
其实我觉得很多老公都觉得老婆什么事都要做，可是老婆只要告诉他一样就好，就是说你不要怎么做你都会，因为你一讲你什么都会，以后就都在你的身上。所以我老公跟我说，哎，你去煮什么？我就说啊，我只会两样，水饺跟泡面，请问你要哪一个？啊，你讲一个，他说我两个都不要，两个都那就没了，我就只会这两个，就这两个。妈妈聪明耶，妈妈呢？我这个也是，我会做菜，虽然我粉专人不多，请去发了。我是每天有三菜一汤的，对，所以我就是有经过像爱奇这种时候，就是说其实老公希望我做，可是我是真的就做。那我只是做完臭脸啊，我是没有炸掉厨房那些，我就一直臭脸，然后摔锅才对啊。老公的肠胃方面还 OK 吗？一直他其实有越来越瘦的倾向，会不会是你做的菜的关系？加了什么？还尿血呢？哦，没有那么严重，这么严重啊？太夸张了。如果说，先生通常娶一个老婆，他对他会有期待。像我的先生，不只要我会做菜，他还希望就是我是可以全职在家把小孩带得很好。那我其实刚怀孕生老大，刚生完的时候，有一段时间就很少上通告，都在家里带小孩。对，然后其实我觉得不应该把这视为理所当然，就是。女生为了孩子牺牲工作，其实我觉得现在其实女权慢慢高涨，应该知道说我们平等了，应该这样讲。对，因为现在很多是男生请育婴假哦。我那个时候，我刚才我在家，第一个就是胖邋遢，皮肤松垮，然后精神不好，然后黄脸婆都不说，该发生的都发生了。对，然后你心情也会不好。So bad。对，产后忧郁，然后又。你不觉得？但其实事实上应该是有一点，你就常哭，旁边人才会发现。而且因为你工作没有，你就没有重心，常常打电话给老公烦他。哦，你什么时候回来？而且会不会老公都会觉得说，你就在家带小孩，你也没干嘛，你是在累死？他觉得你不累，他就因为他也觉得说你这样很好，很幸福，别人很羡慕你。在家里啊，但是我们其实很早就出来工作，我们有时候习惯跟一些朋友会出来走走的，对。然后那就是放松。很闷呢。我记得小孩一岁那一天。小孩一岁的时候，然后我就第一次出去，哎，出去那次也没有讲太多嘛，然后就出去回来就差不多也不是很清醒，就是我喝了两杯。哪一次是我跟哪一次？不是，那已经很久以前了，老大一岁，已经四年前了，就是，然后我开始大哭，跟老公说我不想再过这样的日子了。我说你把我视为理所当然，我为什么？我说我是一个如花似玉的老婆。你压抑。对，我为什么不能累积的情感？对，就一整年就开始。我告诉你，可怕的事情就来了。我哭完之后，第二天我起床，我老公不见了。我老公不见，因为那天是礼拜天晚上，不见就算了，对不对？电话也不接，我想说，我因为我隐隐约约记得我有寺庙看破红尘，出家了，我说出了什么事情了，我超怕，没有，我回头再看看小孩在不在，我小孩还在还好这样子。哦，那你就放心，有多远走多远。反正这个月家用也给了，期待这一天。对对对，没有，那时候开始担心，然后是不是我讲的太重了，还是怎么样？对，伤到他。他消失一整天，一整夜之后，就隔一天的白天才回，下午。隔一天，应该就是下班那个时间才回来。回来之后，他就看着我，跟我说：“我想清楚了，昨天。”我说：“你去哪里？”他说：“昨天我在阳明山，从日出看到日落，再看到星空。”然后他还给我看手机的照片，有星轨啊什么的。那我就想说：“星轨，我看你有什么鬼吧？不知道这一整夜都有人。”我说：“你结婚了，你怎么？”他说：“我想通了。”他说：“我觉得你偶尔还是出去一下。”他说：“因为我不希望。”我当初认识的那个你消失了，因为虽然说我觉得他觉得我有时候瞎瞎的，然后很爱玩啊，或者对，但是他说就是他就是爱上我那股纯真，然后现在如果我在家里，那大家听不下去，我灭掉了，我听不下去，纯真了，开朗与纯真与直率，他觉得我现在感觉上变成贤妻良母，可是我全部都是装的，跟在压抑跟压抑在。对，然后他觉得我为了那种传统的观念，就是我们要当一个好太太、好妈妈。他就后来一个月给我出去一次假。哦，有了，他也有，后来都跟我们出去。对，我一个月一次就找他们嘛。但是因为一个月一次，每次都狂狂，然后狂之后就开始发疯，只有狂没别的。对对，真的。所以哭的次数很高。我没有哭，但我会一直抱怨。对，他会抱怨，抱怨到你知道。然后最后他们都回去没有一次清醒。对，没有一次，因为太。
都是 女生的剧本，大部分都是女生啊，对，一两个男生可能。其实珍妮是有给过一个很好的建议，她是建议我老公不要一个月一次，她说如果一个礼拜一次，我就不会那么发那么极致，对，对，不要，就是我觉得应该要每个礼拜出去一下，像我平常也是都会一个礼拜出去一下，这样就是会比较平衡一点，对。但我老公说你们不了解我，就是一个极致的人，他觉得一个礼拜出去一次，很快小孩都看不到妈妈了。他比较了解，笑成这样，对对，会太野。可是你们一次出去是多久？没有，就一个晚上而已啊。就小孩睡。他说时间超短的，对，他三个小时哎。因为我平常一口酒都没有在喝，然后也很作息很规律，没有在过夜生活。我出去如果十点出去，一点就差不多回家。哦，就从出门开始计算三个小时，差不多。但是呢，这个不能视为理所当然。这个不能，对，因为要公平。对，有当当过爸妈才知道那个累哦。对，因为我自己是父亲，我就知道两个那个不容易。你一次就带两个的话，你二十四小时全天候服务，那菲菲想想现在三岁嘛，精神上面，哇塞，那个真的是蛮体力，而且你算运动员，你体力算好，你都觉得累耶。可是你就要跟他们耗。就是有些会闹啊，我不要爸爸，心累。他们现在很喜欢讲说，我不要爸爸，我不要爸爸，然后就是在那边撒野。我说你不要爸爸，好，那爸爸我要威胁他，那爸爸去上班。他说好。我知道孩子。然后我说好，这招不行，他会顺着我讲，我没台阶下。好。那我就带你去公园，因为有时候会牵他们去公园。嗯，对。我说我把你放在溜滑梯那边，我就回家，然后让你一个人玩溜滑梯。他说，我以为他会爬，说好啊，他觉得好像蛮好玩的，就你要跟他耗。对，这个是他爸爸要将心比心的，嗯，对不对？对，有成之你也有。对。像我就觉得说两个人在一起啊，一定要适时的制造浪漫。那我的情况就是，自从我结婚有小孩之后，就是真的很难有两个人的时间，因为带小孩大家应该知道就是很阿杂，然后有时候脾气真的会上来，然后就很难有以前谈恋爱的感觉啊。但我老公很棒，就是他会适时的制造一些夫妻的感情，像我们三个月啊半年，哎，三个月到半年都会有一次小旅行，然后到哪都可以。对啊，只要不要有小孩。但是其实有时候也会想念他一下，对啊，这是很矛盾，对，这很矛盾，对。哎，我小孩到现在，我老大四岁半，我先生没有跟我一起旅行过一天一夜，开始抱怨，从来没有过，可是真的从来没有，真的需要，需要的时候 ，never。我们从来没有过，全家也没有一起出去。全家有，但我是说，就是就单独单独跟先生的约会，从来我结婚15年也没有，15年都没有，怎么可能？都没有两个人，我们都一定是带小孩，而且我老公还是旅行社，屌了吧？我还没有，真的假的？对，所以现在变成说，每一年他愿意放我一次跟姐妹她出国去玩。哦，那也不错，我就觉得这样子也是 OK 的。这边老师，他们刚刚讲这些都是累积的。我刚刚听到大家说，我发现今天的理所当然比较是属于那种做人就应该要怎么样的那一种型，做对做太太就应该要做饭，然后做妈妈就应该要照顾小孩，不能玩乐，然后做人的态度就要怎么样。所以当这个做人就应该要怎么，很容易就忽略各位的感受。对，所以有些时候我自己觉得，我做諮商也很常遇到这种理所当然，做人就应该要怎样，这个有时候太沉重，真的会把身心健康压垮了。所以有时候如果你常常听到他讲这句话的时候啊，可能你还是要及时适时的提醒他一下，说对对对，做人的确是要这样，但有些时候我们还是要喘口气，喘口气也是重要的。那这样子我才有能量再去照顾小孩啊，照顾家里啊。反而要鼓励太太出去外面走走。对，因为有些时候我觉得另一半的那个责任感跟做人就应该要怎么样，这种太强了。所以有时候要怎么样让你的那个另一半可以松一点吗？觉得做人还有别种做法，不一定只有一种做法。是，是这样吗？可是你知道吗？像我老公，有的时候，你知道我也会觉得洗澡水应该要对他体贴，为什么不自己放？要你帮他放。
就是比如说他下班了，差不多7点多8点，他都大概7点半到8点之间下班。那他下班的时候，我就会问他说：“哎，那你大概回来要多久时间？”他说：“哦，可能去买个东西就回来。”我就差不多抓准那个时间，因为从公司回来的那个路程，大家抓好要，我就把洗澡水放好，还放精油，好贴心，还放温泉。真的，对，情趣哦，不是，还一个缎带的。老婆还生病，你进来干嘛？你帮他放好就好，人不用进去了。可我老公是那种超级不浪漫也不体贴，比如你帮他放好水，他回来，你要跟他说啊，你回来了，我有帮你放热水澡，你赶快去泡一下澡。哦，我有说我现在要泡吗？啊，谁叫你放？是你耶！而且我现在要吃东西，我等一下吃完再去，不是水都凉了吗？对，这超一点都不影响，心想对啊。可是你心也凉了。对他，我想你听到他讲这句话，你就会觉得。对，好，那我就既然会聊，那我就先自己去洗好了，反正都已经放了，就自己先去洗。然后他也不会跟你说谢谢。然后后来我发现，原来他会这样子，也是因为我造成的。你宠坏他了？不是宠坏他，是因为以前他来接我的时候，我都会觉得是理所当然。哦，所以呢，比如我这样下班来接我，他迟到我就干掉他，也不会说谢谢。哇塞，他就会觉得他是骂五字经的，聊脏话的。没有啦，没有骂脏话，我就是会骂他，然后呢就说你为什么不准时？讲好几点，你为什么就是没有准时到？可是你通告难道不会 delay 吗？没有，可是他就会觉得说，有的时候我晚到可能是那个塞车的时间，因为我抓时间其实抓得还蛮准，因为我比较不太容易迟到的，所以我大概譬如快录完前，我就会跟公司讲说，你现在可以 call 我老公了，你现在差不多20分钟到，因为我们大概就结束了。那跟我老公半小时的，我就要等那10分钟，我就觉得。你都没有时间观念哦，你为什么不准时？严苛哎，所以他就会觉得你都不懂得感谢我，为什么要感谢你？真的有点就是大家都要互相感恩。我有一个很好的男性的朋友，纯朋友，然后呢，他的女友啊被他宠坏，他在西门町上班，他女朋友就为了他也在西门町找了一个工作的地方。然后重点是，可是他女朋友住在板桥，所以他每天就从西门町骑车到板桥，载他女朋友到西门町来上班。啊，就这样日复一日接送，对，3年。哇，只要没有已经在一起，然后只要男生说，哦，我好想要再多睡一点哦，我可以明天再去接你吗？然后那女生就会生气，就是为什么你昨天来载我，为什么今天不来载我？就是会这样理所当然。这个是被宠坏了，对啊，被宠，而且这在一起久了以后，他就会报仇，应该是这样。对，像我老公，除了就是觉得老婆做菜是理所当然之外，他还觉得，老婆应该早上要起床。哎，这个也有，大家觉得太太要比较早起床。可是因为我们的工作其实跟朝九晚五上班族是不一样，他早上6点就可以起床，开始我们下午应该是中午，中午才以后才会有工作，而且有时候工作会到很晚，所以我们早上一定要睡觉，尤其是我们唱歌那声音，如果不睡的话，那个声音只能听吗？然后他就常常会讲说，你知道 J O B 这件事情吗？啊 ，job， 他讲JOB， 对，他说 JOB， 什么啊？他说 job， 然后我就说，我当然知道啊，我的工作也这也是工作。他说你那哪算是工作？他会觉得说我的工作是那种就是唱唱歌，然后聊聊天，然后打扮漂漂亮亮这样子。那我其实跟他有沟通过，我说其实你应该这样。他说你知道 JOB 是什么？你就不要睁开眼睛。那你知道 FUCK 吗？的性质嘛，所以后来有一次去上海，他就跟我一起去工作，他就去上节目，他才知道说原来我们的工作其实这么不简单，然后他才觉得说哦，他没办法体会，对他没有办法体会。那他现在他后来知道以后，他现在就是会早上他就跟我讲说，那这样好吗？你早上如果想睡觉，那哥哥因为早上6点就要起床了，所以那我就负责他把他送到学校去上课。然后呢，像周末的时候，有时候礼拜六嘛，他就会早上就把2个小朋友带出门，背着你，
对，背着我，因为让我睡觉啊，让我睡觉，然后他就带两个小朋友出去吃早餐，然后一直到下午才回来，让我一个人好，对，让我一个人好好的静。我觉得那个是因为老公就是很棒，他愿意跟你沟通。像我老公是那种，你跟他讲说啊，就是我们本来就是不一样，我晚上就是睡不着，我早上白天当然起不来。我老公后来就是对付我，就是比如说早上开冷气不是很热嘛，大家开冷气，他上班就把冷气关掉就走了。然后你就睡睡就热醒，哎，为什么关冷气？他还梦到沙漠。他就跟你讲说，因为我出门啦，出门就把冷气开。然后突然想说，怎么有一滴水滴到我的脸上？我怎么又这样？你说讲了这种很轻松。哦，他就是很自私，对，他就是会故意，就故意弄你。你跟你老公感情还好吗？不要，现在讲很可爱，可是你当下的时候你会气，很气。我跟他说换灯泡，我够不到啊，可我怕他就是不方便，我说我去买灯泡，你回来帮我换就好。他回来，记性差就算了，重要的日子李爱琪也记错。所以在去年，就是去年的时候结婚周年纪念，我就提早我就开始准备，结果蛋糕一拿出来，然后他看到蛋糕，我记错时间了，不是十年，那个写错，我写错了。